因为邻系可以表成这样，正系可以表成这样，啊，负系可以表成这样啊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继续讲，负，好 ，A 项电压 ，A 项电压，好，来，我们来画 B 项电压 ，B 项的电压，还有吗 ？C 项的电压 ，C 项电压。你把3个序相加起来哈，来，第一个我用那个颜色哈，VA0是这个方向 ，VA0啊，好 ，VA0啊，我们说是 VA0，这样嘛哈，VA1 是这个方向嘛哈，VA1 是这个方向嘛哈，好 ，VA1 是这个方向嘛哈，然后呢 ，VA2 是这个方向嘛哈。VA2，好 ，VA2 是这个方向嘛？所以呢，整个向量一加，3个向量一加，所以呢，这样一加的结果会加到这里。好，那我们把它叫成 VA 好了 ，VA 就在这里了，好 ，VA 哈。来，我们看 B 项，B 项哈 ，B 项我们来看啊 ，VB0 在这里。我写在这里啊 ，VB0 在这里。好 ，VB1 在哪里呢 ？VB1 是这样嘛啊，所以呢 ，VB1 它可能有一点点角度啊，那我们写 VB1 啊 ，VB1 好 ，VB2 在哪里 ？VB2 啊，来 VB2 它是这个方向嘛哈，好，我们这样画哈 ，VB2 是这个方向哈，这个方向，所以呢，好，我们画成 VB2 在这里 ，VB2，好，它的向量一加的结果呢，它就会加到哪里？它就会加到这里来，加到这里来，好 ，OK， 这个方向啊，这个方向我写成 VB 哈，好，如果是 C 项呢 ？C 项，我们看一下，好 V， 好 VC0 在这里，是不是？好 VC1 会在哪里呢 ？C0 在这里啊，好，这对吗？好 ，C0 在这里 ，C1 在哪里 ？C1 啊 ，C1 就跟它平行嘛啊 ，C1 会跟它平行，会跟它这个方向嘛啊，好，这里是 V， 好 ，C1， 好。VC2 在哪里 ？C2 我会向下嘛哈，所以呢 ，VC2 我画一遍给你看 ，VC2 会在这里 ，VC2 会在这里 ，VC2 会在这里。好，这一加起来的结果呢，好，所以它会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写成 VC 会在这里 ，VC 哈。好，看得懂 ，OK， 好，其实可以这样写了哈。其实可以这样写 ，OK， 好，这个就是邻系、正系、负系。那未来它会做一些转换哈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这里，好 ，OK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边我擦掉了哈，这边我把它擦掉哈。
写这有什么用呢？未来你在计算的时候啊，来，比如说主看 A B C， 好，你可以写成 TS 啊 Z 啊0 1 2，这个可以写成 TS inverse 啊这样写啊。好，那你如果这样写呢 ，Z 0 1 2，其实它又可以写成 TS inverse， 有没有 ？Z 的啊 A B C， 好 TS， 好这一组，这一组啊。你还要记得一组哈，常常我们会这样写 V A B C， 其实就是 TS V 邻系、正系、负系。好，你也可以这样写 V 的邻系、正系、负系。你可以写成 TS inverse V A 项 B 项 C 项，就这样写。这个转来转去哈。好，来跟你介绍一下。跟你介绍一下啊，好，可以吗？这里，好，这个 TS 有2种选择 ，not， 我写一个 not 好了啊 ，not， 这个 TS 有好2种选法啊，来跟你介绍一下啊，选法，第一种，好。如果你的 TS 是等于，好这样写哈，写成 matrix 方式，这里都是1，这里都是1，这里写 a 平方 ，a 早上跟你讲的，好，这里是 a， 这里是 a 平方，好，你选择了这个以后呢，啊，你要顺便记得，你一旦选择这个以后，你要顺便记得，好，这个 TS transpose 会怎么写呢？好，会这样写，1，这个一样哈 ，a 平方 a， 好 a 平方，啊，这第一个，好，第二个呢 ，TS converse， 好，你要记得，好，这里呢会不一样，我告诉你哈，1，这里会对调哈，这里会对调，这里变成 a。这里变成 a， 这里变成 a 平方，这里变成 a 平方，好，这里变成 a 平方，它会不一样哈。好，另外呢，好，一旦选择了这个以后呢，还有一个你要记得 ，TS inverse， 它会等于多少呢？它会等于1/3，这都是数学的问题了哈。好，你直接记得可能很容易，1，这个仍然是 a 平方 a 平方，这第一种选择，哈，第一种选择，好，可以吗？所以你一旦选择这个以后呢，好 ，S 我们写成3项好了，3项，它可以写成 VABC， 啊 transport， 好 IABC。好 ，converse 会这样写哈，会这样写。那你也可以这样写，哈，3倍的 V 012，好 ，transpose， 好，然后呢 V， 好，就变成 I 嘛哈 ，I 012，好 ，converse， 好这样写哈，好。那第二种选择哈，如果你选的是 TS， 好，你这样写啊。如果选根号1/3，它有2种选择了哈，1，啊，这写成 matrix 方式，这里仍然一样 a 平方 a 平方。好，一旦选择这个以后呢，啊，你要特别记得，啊 TS， 啊 transport 要怎么写？好，这里会写根号1/3，好。这里呢一样，1 a 平方 a 平方，好这样写。好，那么 TS converse 会等于多少呢？好，它会变根号1/3，这里会不一样哦，1
这里会变哈，跟那边一样哈，这里会变成 a， 好，这里会变成 a， 这里会变成 a 平方，这里会变 a 平方，这里会变 a 平方，好，第三个呢，第三个哈 ，T S inverse， 它也会等于根号1/3，这个会一样，会一样啊。来，这边好，这边 T S inverse 好。 有没有写错 ？T_S inverse 1，这里应该是 a 平，这里应该是 a 平方在这里啊 ，a 平方。那就是说这个会变，这个会变，我帮你写一下。这里会跟原来不太一样，这个是 a， 这个是 a， 看得懂吗？好，这是 a 平方，这个也变了啊。好，所以呢，我用另外一个颜色写，这个是 a 平方，这个是 a 平方，这个也一样啊。 这个也是一样，这里1，这里1，这里一样哈，会变成 a 平方，会跟原来不一样 ，a 平方，这里是 a， 好，这里是 a， 好，看一遍哈，那边对照过来，好，那个一样，这个会变，那个也会变，这两个会变，这两个会变，好，这里了解了以后呢，这里了解了以后，好，这样对吗？ 它有两种解的，你可以选这个去当 operator， 你可以选这个去当 operator。好，那你知道了这个以后呢，好，可以吗？好。OK 啊，那这个写法一样，这个写法跟这个写法是一样的，写法是一样的啊。 可以吗？这是公数里面的这个换算啊。通常我们希望直接背起来，因为你到里面再换算的话很累的，你直接背起来，直接背起来哈。好。选那个都是根号1/3，选这边最后一个会1/3，选这边最后一个会1/3。 好，好了，我们回头来看，这个后面我会再跟你讲，详细讲啊。你先知道一下，先知道一下啊。好，我们翻回第10页，第10页哈。好，我来帮你解第3题一下。 以前都不会考这里的问题，但是现在慢慢的都会考这里，慢慢都会考这里啊，所以还是要跟你讲解一下。好，可以咯。OK， 这里我擦掉了。好，那我会举例题跟你讲了哈，因为这样写感觉很悬了哈。举例题跟你讲，你就会比较清楚一点。好，我们先这样讲啊，后面我会跟你详细讲。啊。 先了解一下，先了解一下啊。来，你要看第10页，第10页啊。我们来看第3题，第10页的第3题。看一下第10页的第3题，我把这里擦掉啊。这个是台电的考题，台电的这一题是台电的考题，啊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台电的考题它感觉会复杂一点。来，我们念一下题目哈，来。 有一个500 kVA 的变压器，24小时的负载，5载2小时。好，
20% 额定负载是0.7公因的时候4小时。这种题目你最好怎么做呢？你最好用列表的方法来，你这样列哈，这样列啊。好，这里呢，你标记一下嘛哈。好，这里你写 load，LOAD， 这个地方你写 P out 啊，输出功率。好，我这样写啊。这个地方你写 PC copper 铜损啊，铁损写在最后面，铁损写在最后面，铁损啊你写 PI 哈。好，输出铜损、铁损，好来，其实 no load 可以不用写，不过我们写一下哈 ，no load，no， 好，它乘上2小时，好 ，no load 其实不用管它，好，因为什么？因为铜损不会有，输出也不会有，是不是？好，第二个呢是20%，它是4小时。好，它的公因呢，我写 PF 哈。好，它公因它告诉你是多少？0.7哈。好，0.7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怎么做呢？好，20%。所以呢，我用不同的颜色的笔跟你写一下，你会比较清楚哈。这个是0.2乘上，好，它现在的容量是500 kVA 哈，你去乘上功率因素0.7，好，你去乘上4小时嘛，它告诉你4小时嘛，好，把它乘开了以后呢，好，这里，好，我乘的结果是280，好，千瓦啊，280千瓦，好 ，OK， 那 PC 呢会等于多少呢？你不要忘记了哈。PC 的时候，你这里就要0.2的平方哈。它原来的铜损是多少？8.2千瓦。好，所以呢，你会乘8.2千瓦，你乘上几小时？现在告诉你是4小时，所以呢，好，会1.312千瓦啊。我这样写哈。这个画成第一栏，你一定要这样做才不会错哈，才不容易错哈。过来呢40%，好，几小时？4小时，好，它的功率因素等于0.8哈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变成0.4乘上500，好 kVA， 好乘上。现在告诉你0.8，这里0.8，是不是？乘上，好，现在这里4小时 ，OK， 你乘开来了以后呢，这里会640千瓦哈，我 kVA 乘功率因素，它就会变千瓦，这没有问题哈。好，然后呢，这里0.4负载平方，你就要乘8.2，好，千瓦。你会乘4小时，所以呢，这样一乘的结果是5.248千瓦哈，千瓦。那我又把它画一条线，好，所以这种题目不是难的，很烦的哈。来80%，它会乘几小时？6小时。它又告诉你功率因素等于0.9。我这样写绝对不会错哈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就是0.8，80%不是0.8，去乘上500 kVA， 好，去乘上0.9，去乘上6小时，现在是6小时哦，好，6小时，所以你一去乘的时候，好，2160 K，好 kW， 好咯。那这里你就要0.8的平方乘上，好，为什么要平方？因为 I 平方 R 嘛哈，8.2千瓦，去乘上，好，现在是6小时哦，6小时，所以呢，你一乘的时候是31.488，
好，千瓦，千瓦啊。哎，我又画一条线，我又把它画一条线。接下来呢，它还有100%，100%，好，多少小时？6小时。它这个时候的公因是1.0，你就照乘嘛啊，100%你就乘1嘛，乘上，好500 kVA 哈，去乘1.0，去乘6小时，6 30，所以呢3000 k 瓦 ，OK。那这里就不用乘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8.2千瓦是满载，你就乘上6小时，62 6 8 48，所以49.2 k 瓦，这样写吗？啊，这样写了哟，我又画一条线哦，我又画一条线。最后一个负载是多少？125%，看得懂啊？他说2小时，好，功率数等于0.85哈。那我现在要怎么写呢？这里就会1.25倍，去乘上500 kVA， 好，去乘上功率数0.85，去乘上，现在是2小时哦，2小时，所以乘一乘的结果，好，这是1062.5千瓦，看得懂啊？那这边呢，你一定要写1.25的平方，1.25的平方，去乘啊8.2千瓦，去乘2小时，所以呢，这会25.625千瓦。好，把它再画一条线，啊，好，把它画出来了。这里写合计，哈，合计，这里合计加起来的结果是7142.5千瓦。好，那这边呢？这边合计好是112.873千瓦，都是千瓦嘛哈。OK。那这边铁损它告诉你多少？它铁损是好1800瓦，所以呢，这里1.8千瓦，你会乘上24小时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会43.2千瓦，所以呢，你这里就写43.2千瓦。做这个题目不会难，但是很烦，很多。你这样做一定不会错哈，你这样做一定不会错，了解吗？好，来，第一个问题，他问你什么 ？P loss 其实就是 PC 加 PI 嘛，是不是？PC 多少？112.87，112.873啊千瓦，加43.2千瓦啊，所以加起来。这一加的结果就是156.073千瓦，这个就结束了。OK。第二件事情，他问你什么？啊 ，P2 等于多少 ？P2 就直接写答案就好了。P2 是不是等于7142.5千瓦？哈。第三件事情，他问你什么？好。全日效率最简单了，全日哈，全日是不是等于输出7142.5，输出7142.5，加2个损失其实已经加起来了，就加156.073乘100%，这样就结束了。OK， 所以呢。这一题算的结果是97.86%，97.86好%，这样写啊，好，可以吗？这一题这样看可以吗？这是台电的考题啊，这个台电呢，台电考原局的考题，
它并不会难啊，它并不会难，但是很烦，你一定要这样做才不会错。你检查也会比较方便哈，你检查也会比较方便，看得懂吗？这是满载，所以这里有没有写一都没有关系，一去乘也没有关系哈。OK， 好，我等你一下啊，我等你一下。这里。